是的，这首歌名字不是千年冰雪，不是千年冰雪，是霜雪千年。如果呢，想要问我啊，就是比如说我那个跳的舞是什么歌或者啥的，然后大家可以点一下我的直播室通知。我跳的是古典舞嘛，那是，我都说了这个麦序给大家带来的是古典舞。看舞蹈教学就有三成，智商业有颜值舞蹈频道，喜欢看跳舞记得把九九三五星五秀嗨翻天的预约点击一下。麦上主播的关注，我们记得右键关注一下一号麦、二号麦的关注，大家都记得点击一下。没点我直播室通知的，记得勾一勾直播室通知啊。保持气场。会啊，我们平时现代古典都跳，我下个麦去就跳现代了。喜欢古典现代的，喜欢我的可以点一下我的关注。好了。给大家转播一下啊，电脑用户在这儿啊，电脑用户在这儿，然后手机用户在我的名字旁边黄色加号，五星五星嗨翻天的预约点击一下，然后签到领取一下星，可以帮主播点星，我们把它往500个星点一点，好不呀？好不呀？嘴瓢了，我们往500点星点一点啊，喜欢就点心告诉曼曼啊。对，谢谢啊，感谢这个小哥哥。随月的脸。
城市的灯光在眼前摇晃，你在我身旁。好，听不见啊。好，我还有最后一个舞蹈送给大家，我的轮麦时间就到了，记得勾一下我的直播神通通吃啊，各位小哥哥们有没有点关注，然后点了关注之后下一次就方便找到曼曼了，这边签到领取一下心也可以帮主播点心，还差一点我们把它点到500个心好不好，感谢诗诗曼上主播的关注，右键关注一下你们喜欢的主播，然后我心我秀嗨翻天了预约大家都记得点击一下啊，手机用户在我的名字旁边有一个黄色加号可以点一下关注，然后最后一个舞蹈送给大家，谢谢冯双哥，谢玩哥，谢吴宇哥啊，谢谢刚刚给妈妈送礼物的哥哥们，谢谢。嗯，你想听什么歌呢？也没多长时间了，还可以再跳一点点。你想听什么呢？我还算潇洒的我，有些话该怎么讲？听666有这个歌吗？那就自己找了啊。名字刻在身上，害怕要。记得点关注哦。